经理，哎，我到了，但我没看见他呀。经理，你不会又被他耍了吧？你不是说他会坐飞机过来吗？那不是应该去机场吗？怎么跑到这个荒郊野？快，经理，我去挂了。 郑宝珠，著名珠宝设计师，号称珠宝魔术师，龟毛、挑剔、刻薄、高高在上、无意接近、耍大牌等，集各种评价于一身的女王白富美。郑小姐，美克拉美，对，我是美克拉美设计部的好聪明，欢迎欢迎。这个牌子代表了美克拉美的品味啊。对呀，我们公司一向最注重品味和格调，所以才不惜一切代价，一定要请到您做我们的首席设计师。我想我并不适合这种猎奇的风格，撤下来。啊？哦，没问题。 你要是不喜欢的话，我还准备了另外一款。噔噔，是不是看起来高大上了一些？啊，我们为你准备了专车，还有隆重的签约仪式，各路记者都已经准备就绪了，就等你了。这边请。我渴了，我要喝咖啡。啊、但是我们时间已经来不及了，离签约仪式只有1个小时的时间了。从这里赶到那边，不堵车的话也要40分钟，来不及了。我说我要喝咖啡。 你要干嘛？天哪，你这个人太没礼貌了！郑小姐最讨厌肢体接触了。我知道，但我更知道，如果60分钟内到不了签约现场，我的转正计划就泡汤了。这件事情我待会儿再道歉，你先上车，咖啡我去买。哎你，哎你放开！你这人怎么这么没礼貌你？哎，坐稳来。怎么样？接到人了吗？经理，快夸我，快夸我，简直感人至深，机智如我。行啊，聪明，这活动完事立马给你转正，快，赶紧！谢经理大恩。郑小姐呢？我不知道啊。好聪明。 因为你刚才的无理行为，郑小姐非常生气。如果让郑小姐看见了你这张脸，她随时会有拒绝签约的可能。哦，好，那咖啡还？那我们上车吧。郑小姐，你的咖啡。我们郑小姐从来不喝速溶咖啡，你自己留着吧。我们郑小姐说了，从现在起，你要不看不听不说，不然我们随时下车走人。哦，好。 不看，不听，不说。各位，稍安勿躁，稍安勿躁。好聪明，你把我害惨了，知道吗？我刚刚得到消息，我们的竞争对手也有意请郑宝珠做下一季度的珠宝设计师。一旦他们成功了，你知道意味着什么吗？什么？ 意味着因为你一个人的失误，我们整个公司在下一季度的竞争中会非常被动。别说转正了，转什么正啊？拎着包回家种地去。啊，经理不要，经理，看在我平前鞍前马后的份上，请务必一定要给我一个将功赎罪的机会，经理。我保证，我一定把郑宝珠给请回来，绝不让他再跑路。 你说什么？拍卖会提前？你为什么现在才告诉我？接电话呀，接电话。喂，郑小姐。什么郑小姐啊？我是你爸。啊，爸。哎，我现在这里很忙，你有什么要说的？你挑重点说。聪明啊，今天就3个月了吧？你试用期过了吗？
哎，爸，我现在正在生死存亡之际，那些我先不跟你说，我先挂了啊。什么生死存亡啊？混不下去就快回来。女人嘛，嫁个好男人比什么都重要。嫁汉嫁汉，穿衣吃饭，今年结婚，明年抱俩，比什么都强，知道吗？接电话。喂，韩毅，我的贪财毒舌男闺蜜，也是我的狗头军师。您好，这里是解决各种疑难杂症、爱情问题的无所不能网店。喂，韩毅，我需要场外救助。没记错的话，今年最昂贵的陨石专场系列拍卖会就在今天。据小道消息，这次拍卖的陨石作品中，石氏集团总裁对其中一项非常的感兴趣。找不到郑宝珠，不如我们就从郑宝珠的前男友下手。我建议你去拍卖会碰碰运气。至于邀请函，根据6度分割理论，你和任何一个陌生人之间的间隔都不会超过6个，也就是说，最多通过5个人。你就可以认识任何一个陌生人。如果拼着你好聪明的人脉都弄不到邀请函，我想这打工天后的名头也就白瞎了。喂，李姐吗？我是郝聪明啊。什么？你跳槽了？我有个事想问你，你的那个朋友。好的，真的吗？你说你前同事的前男友就是这次拍卖会的拍卖师，太好了！可以帮我弄一张入场券吗？我一个人，就这么说定了，我等你消息。依照韩剧理论，无数的爱情神话都是由撞车开始的。오빠，이거 어떡해？原谅我好不好？帅哥，不好意思啊，不是故意。石墨，郑宝珠的前男友，池氏集团的总裁。不是池墨吗？那离郑宝珠还会远吗？这位先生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也是有苦衷的，我男朋友刚抛弃了我，他带着小三跑了，还捐走了我所有的钱，所以我现在开车我赶到机场去，我去把他们追回来。机场在反方向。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而且你看你一个大男人，我一个小女生，没什么好跟我计较的嘛，对不对？我一开始你就跟我道歉，出于为了节省时间，我也不会跟你一般计较。但是你却选择了撒谎演戏。接下来你仍然有机会，但是你却选择了耍赖。宋同志，在。这件事该怎么办就怎么办。你跟这位小姐算一半。小姐，你是要报案呢，还是要私了？我赶时间，我们私了吧。私了怎么算？我看这位女士也没什么钱，这样吧，赔我们5万。5万？疯了吧？抢劫啊！哎。
调查吧。小姐，这下可不只是赔钱的问题了。啊！既然事情到了这个地步，我也没有什么好隐瞒的了。没错，我是收集了你的资料、你的照片、你的兴趣爱好，那都是因为我喜欢你。我知道这样做可能会对你造成困扰，但是我没有办法控制自己，我就是喜欢上了你。你说爱一个人有错吗？没有错。我就是没有办法控制自己，我就是想离你近一点。也许会困扰到你，但是我就是没有办法控制自己。石头，石头，干嘛？把我拉起来！你干嘛？你有病吧？我是石头，石头。拜金女我见过，像你这么拜金的我还第一次见。石头，石头，石头，我的石头，你们别走！石头。幸亏我机智，哼，总算逃过一劫。哼，拜金女，你才拜金呢！啊，时间不够了。加车速。找到了前男友，前女友还会远吗？珍宝珠，我来了！哎，怎么样？入场券搞定了吗？入场券没有，但是你穿这个一定可以进去。说好了入场券呢？可以的。那我们。郑小姐来了。真巧啊，郑小姐也在这儿。迟墨，我记得3年前3年前，郑小姐的记忆力还真是好啊。你一定要对我冷若冰霜吗？这只戒指对你我有着很重要的意义。今天我会不惜一切代价把它拍下来，只想补偿你。郑小姐，你的心意我领了，但是迟家的事情，外人还是不要插手。郑小姐，我看迟先生好像不领情啊，那这戒指还拍吗？拍。迟墨，3年了，你还在生我的气。据《史记》年表载，鲁国西北，陨星如雨，雨雨斜，从外星坠落到地球一场规模庞大的神秘流星雨，举世震惊。这场流星雨留下了2颗极品陨石钻石，大家眼前这枚陨石戒指，就是2颗极品中的其中1颗。这是我们拍卖会今天拍卖的第1件拍品，它的底价是80万。我出100万。现在加价到180万，180万第一次180
181万。200万。现在加价到200万。210万。500万。500万。这下子有好戏看。500万第一次。500万。就算已经成了，不要冲动。那个戒指是我们池家祖传的，我不可能放弃。510万。510万。600万。600万。居然能来这个价钱！600万。放一竞价吧，这是的，现在加到600万。这还让人怎么抬呀？600万呀！哎呀，这个价钱真是。郑小姐。600万第一次。郑姐。郑小姐。站住！哎，石总，石总怎么了？石总，石总，让开！对不起各位，由于突发状况，我们现在中场休息。我现在不喜欢你了，你让开！我要跟你分手，我要跟你分开，你让开！宝珠，宝珠，宝珠！郑宝珠，石先生，郑宝珠，3年不见。还这么嚣张？哼！郑宝珠，你还是3年前的郑宝珠，但是迟墨已经不是3年前的迟墨。我保证，今天会给你一个天大的惊喜。很抱歉让大家久等了，现在我们的拍卖会继续。刚才这枚陨石戒指的拍卖价是600万。现在我们有600万开始起拍。哎，等一下，600万它没有什么挑战性。3000万，3000万起价，好不好？这池氏集团的财力怎么样？小觑啊！池氏现在……哦，不对，不好意思，大家我错了啊。3000万也没有什么挑战性啊。5000万。5000万？怎么样？5000万第一次。有没有？5000万第2次，还有没有要加的？郑小姐，5000万第3次，没有了吧？成交。今天真是开心啊！是啊，没想到看到这么一场拍卖，真是。恭喜池先生，恭喜池先生。
您的祖传戒指总算是完璧归赵了。你们啊，价钱太低，我都没有过足瘾。你看这池先生拿到自己祖传戒指，是啊，就这么高兴。车呢？怎么还没来？你给司机打电话，5分钟不来，让他不要来了。是。郑大小姐，等车呢。哦，对了，我这儿还有个座位，还可以再坐一个人。小心头。可惜不太适合前女友。石墨，我已经向你道歉了，你不要太过分。我过分吗？我过分吗？不过分。我来是想请你参加我今天的 party。毕竟这枚戒指对于我们来说，也是有着很深刻的意义的，所以还请郑大小姐能够赏脸。对了，说不定今天我还能给你一个意外的惊喜。走。又搞砸了我的郑宝珠！哟，这怎么了？被打劫了？发布会上摔了一跤，把脑袋给摔破了。听着，海妮，我必须在今天晚上找到郑宝珠，否则我还不如被打劫了。所以你一定要帮我。帮忙倒好说，一口价3000块。只要搞定了郑宝珠，别说3000块，就是3万块，那也是信手拈来啊！听说郑宝珠最近在找前男友复合，只要你能搞定郑宝珠这一单生意，成功的打入上流社会，把你的爱情业务拓展到那一个领域，那简直了！你还在这开什么破网店？连锁店咔咔开起来！到那时，等着。老板，你终于回来了。金秘书池墨的心腹，池氏集团总裁助理。怎么了？这有几份重要的文件需要您签字，而且今天下午约了几个非常重要的客户，您必须得现在过去，要不然就来不及了。老板，金秘书啊，人生得意须尽欢。你是不是很久没谈男朋友了？今天下午把握好机会啊！哎，老板，我还没说完呢。来，金秘书，给我吧。哦，谢谢。宋总助，你有没有觉得老板今天有点儿那个？哪个？好像变了一个人一样，总之就是怪怪的。石总，要不别做了，都凌晨了。你什么时候看我拒绝过工作？东西放下，出去。可能是因为郑小姐回来了吧，石墨这么多年都很压抑，也是时候释放自己了。